السلام عليكم ورحمة الله وبركاته. الحمد لله والصلاة والسلام على سيدنا محمد وعلى آله وصحبه أجمعين. أما بعد， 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走进我们的学者访谈栏目，我是阿min。今天我们访谈的嘉宾是来自于西北的阿訇千永红，千阿訇。Assalamu alaiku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来自云南大理的伊斯兰学者张金勇。Assalamu alaiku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还有来自云南大理的马宝军，马阿訇。Assalamu alaiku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对于六大信仰的学习和了解，我们已经完成了对于真主的信仰，对于使者的信仰，对于天使的信仰，对于经典的信仰。那么前面这4部分的理解，那么接下来我们在这期节目当中，将跟随我们的学者一起去了解对于末日的信仰以及对于前定的信仰。那么在这期节目当中，还是张阿訇您先来好吗？好的，尊敬的电视机前的各位观众、主持人，我们2位阿訇。我们这一期里边，根据主持人提出这个内容，我们把6大信仰给大家在一起再分享一下。那么前边呢4个部分，6大信仰前面这个4个信仰，我们这个谈的比较多。那么这一期里边，我们就和大家一起讲述信仰后世与信仰前定。那么这2个呢，这个对我们来讲是6大信仰里边是任何一部分核心是信真主，后边的这5部分任何一部分都不可分割，就它都源于古兰经。特别我们现在要讲的是信后世，并拉希瓦勒要命阿赫的这2个并列在古兰经地方很多。信真主，是这样。信后世。那么信后世，刚才提到我们这个6大信仰，它根源在哪里？源于真主的启示，它都是在古兰经里边有依据。然后接下来呢，就是我们说这个信后世也是源于古兰，因为古兰经里边讲的很多，包括我们跟上一期讲的这个使者，始终在讲这样的事儿。马来克提的是古兰经提的很多，古兰经里提的很多，都是源于古兰经。我们的信仰的根源源在经典里边，来自安拉的启示。那么这个后世里边，今天我们说要核心浓缩起来，就是4个字：惧怕。因为这个世界将要结束，一定要结束，要么的给要么要有末日，一定要到来。至于是什么时候到来，是Allahu A'lam，谁都不知道，是真主本知。那末日，安拉是离末日有一个来世的后世，就是对安拉的一个公正。因为你好人应该得到这个报酬，坏人一定要受到处罚。因为上几期节目里边我们引用的 Inna la burara la fi na'im wa inna la fajjara la fi jahim， 好人在天堂里边，坏人都在火狱里边。那么就是安拉对后世里边对人在经受考验做人的现实社会里边的各种表现，最后要有公平公道的裁决和安排。也就是这个事件将要结束，然后安拉要安排一个新的世界到来，就是后世。这个新的世界到来呢，实际上我们每个人呢就要知道，不是生命结束就什么都完了。生命一旦结束，进入坟坑，进入坟墓，也就进入后世。所以我们说进坟坑进坟墓，它是今生的结束，是后世的开始。那么有一个世界等着我们，因此我们做任何事情才会思前想后，要产生惧怕。而且后世里边那就是一切都是真正安排，不像我们现实生活里边都是你的人爱怎么着你去整吧，是不是？你打官司也是人在给你审案，你搞侦破也是人在侦破它。到后世里边，那完全是安拉在安排。天仙所记录的所有的记录簿打开，然后把所有的公修进行评判。所以我们一定要惧怕，一个是后世必有，第二个后世里边没有丝丝毫毫的这种可以谅解啊，可以忘记忘却啊，一切都在明明白白之中，丝毫不爽。
就后世，所以我们要惧怕。再一个呢，就后世里边带来的苦难，那不是我们现实所想象的。在《古兰经》里面反复提到这个火狱里边的那些严厉的那些情形，就足以让我们这个颤抖。再一个就我们说，这个好人要受到回报，好人在后世里边，从他们所想的、享受的，和他们所能够看得到、拥有的，是我们现实社会里边没有的，所以我们要向往着。所以我们说，信后世一个是惧怕，而真正的惧怕，在我们里边所讲的，上次主任也提到过这段海蒂斯，就是说，将来在没有任何阴影的那个时刻，就末日到来的时候，7种人在安拉的阴影之下，其中有1种人是因为惧怕安拉，他们潸然泪下的那些人，因为独自在一块儿，因为惧怕安拉，然后流下眼泪来，这个也叫做真正的我们叫做称夺。称夺就是在人面前做得好不算，核心最关键的时候，人在人的背后也做得很好。所以我们说，这个是我们的6大信仰里边的信后世。那至于是信这一个泰戈迪勒呢，实际是对真主掌握驾驭世界的一个肯定，因为世界都是安拉的安排，就是安拉的泰戈迪勒，安拉的这个前定了。然后又是对人的责任一个认同。那么你的责任是什么？就给你有了选择的余地。所以我们做人怎么办呢？我们就履行好自己的职责，充分的发奋努力，拼搏努力，发愤图强，不断的去把工作做好，往好处去做。至于做好的结果怎么着，结论怎么样，一切都是真主在定。像我们这个信仰前列里边，我们概述它也是4个字，首先叫做勤奋，你要努力，你按照古兰圣训的要求不断的去努力，努力以后你该做的做了，该寻求的塞巴布都找了，那么最终结果怎么着，那就是一个特定。一个病人，虽然我们说朝觐期间很多我们去的汉子都想张拜了个体，喜欢了把我们这个药围在那个地方得了，我就死在这个地方，我就埋在这个地方，你就在圣城里边。但是在朝觐里边有个铁的规定，任何人都不能拒绝吃药，都不能拒绝抢救，哪怕你有99%都没有希望，只有1%的希望，都要拿出100%的对你的那种希望来抢救。所以不能拒绝医治，也不能拒绝抢救。我们要勤奋，我们要努力，我们该做的一定要做到，最后做到了，该用的药用了，该实施的手术也做了，但是命在不在，阿姆里还在不在，那就是安拉的安排。所以我们说信仰前列里边，首先自己努力，努力的基础上，我们交付跟真主托付安拉，我们自己就别操心了，你就心就安下来。从伊斯兰这个前定不是消极的前定观，也不是大家所说的宿命论那种观点，什么一切都赖给泰戈迪勒，一切都归于泰戈迪勒，把自己的懒惰，把自己的这一个贪婪全部都归在泰戈迪勒里边，那个是不对的。所以我们说今天啊，我们这个话题，我觉得因为有助于大家巩固信仰。我们的6大信仰，对于这个对于末日的归信啊，对于这个前定的信仰，这也是我们每一个穆斯林必须要确定的一个世界观、人生观、价值观。所以，如果我们在这个方面出现了问题，或者说我们在这一方面的知识当中有所欠缺的话，可能我们的在这些观念上就会出现不完善，而且会给我们的人生带来很多很多的疑惑，它就会有残缺。所以我们说6大信仰，首先包括我们后边要讨论的5大公修，它都为什么它是主命，它是信仰的基本的这个核心部分，是因为它是源于真主的启示，它不是说哪一个伊玛目想着说的，那是完全来自古兰经真主启示的，是没有否认的这个，这是一个前提，这是一个前提，对，你不可能否认它，你否认它就意味着一种背叛。而对于这个6大信仰的这个诚信，
它里头有着巨大的智慧，人生的指导意义。所以说，这是我们必须要下功夫去学习了解的，是吧？所以还有一个呢，我想呢，就是说，就是这个在前定里边，我们强调什么呢？就如果你自己不努力，然后你说我就投靠安拉，这种投靠呢，在伊斯兰看来，它就是一种假投靠、伪投靠，是吧？你真正的投靠安拉是你在努力的基础上，按照圣人说的话，就是你必须先拴好你的骆驼，然后你再投靠安拉。你不能你该做的事你都不做，然后丢了扔了吧，是吧？我们驾车的人也是这样，你必须按交通规则、按操作要求、按照路况的那个做出正确判断以后，你投靠真主。对对，你自己不守规矩，你自己的这个不认真的保养你的车子，你不按照这个规律去做，你爬上去乱扭乱开，结果你说你投靠安拉，把开到沟里边，你说我投靠，这个是有责任。那么我们还是回到一开始的话题，我们由张校长引出的我们的6大信仰的最后2条重要的信仰，第5呢是信末日，第6呢是信前定。我们先一条一条的分析一下，印象啊。有关信末日呢，也是我们6大信仰必不可少的一个信条，同时呢，它是我们牧民必不可少的一个基本的信仰。它是在古兰经一开始在界定牧民时候的第一个要素。الذين يؤمنون بالغيب，牧民的第一个特征是什么呢？就是信仰慰藉。末日呢，其中就属于慰藉的知识，绝对的是慰藉。好的好的。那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回来继续跟随我们的学长阿訇一起来了解对于末日的信仰，对于前定的归信。好，萨拉姆阿莱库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Assalamu alaiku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欢迎您再次走进我们的学者演播室。那么在这一期的节目当中呢，我们继续跟随我们的阿訇来了解对于末日的信仰，对于前定的信仰所应当了解的。我们对这个末日的信仰呢是必须坚定不移的，因为它是慰藉的东西，本身对我们是一种考验。那么在古兰经当中，许多地方都同时提到了，首先提到信仰了，后面紧接着就提到了信仰后世。这在古兰经中呢也出现了几十次，出现的频率非常多，其中有许许多多的巨大的价值和它的意义所在。我们归信安拉，解决了我们来自哪里的问题，然后呢，我们信仰后世，解决了我们要归向何方的问题。如果说我们把这2方面解决好了，那么我们来自哪里，要走向何方，其实已经非常明白任何一个穆斯林，是吧？同时我们归信使者、归信经典，这是我们怎么做的问题，还有包括归信前定也是一样。那么同时，如果我们只有归信安拉，没有归信后世的话，我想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用思维阿格来想一下，任何人不可能做到非常好。为什么呢？因为他觉得没意思，他觉得没有盼头，或者说正如前面所说，你要害怕什么呢？对吧？就因为有了后世，所以说他才成为了我们行善的，对，行善的一种动力，然后呢才成为了我们要做恶事的时候的最大的一种主因。当我们任何一个人，如果我们想到了有后世真主公正的判决的时候，我想他都会有所收敛的。知道这个终点在哪里，其实对人的这个内心当中啊，是否能产生这个推动力是非常非常重要的。现在流行着一句非常非常著名的话，眼光有多远，你就能走多远。所以说从这一个角度来说，我们穆斯林的眼光是最远的，我们直接是放眼后世，我们做任何事情都是为了后世我们有一个什么样的结果。看穿了看透了今世的这一切浮华的障碍。这今世肯定我们对于穆斯林来说是两世皆顾的这种一种人生观，但是就是说我们今世只是一种考验的场所，我们不把它当成我们最终的家园，我们最终的家园，我们直接的眼光是看到后世，但是他会格外的重视今世。对，今世后世的因为只有基于就像是有一段祈祷词说的非常好， ربنا آتنا في الدنيا حسنة وفي الآخرة حسنة وقنا عذاب النار。
作为任何一个穆斯林都应该有这样的胸怀，就我们的养主啊，祈求你赏赐我们今世的福利，让我们今世好，也祈求你让我们后世好，祈求你保护我们免遭火狱的惩罚。作为任何一个穆斯林，他都要两世兼顾，但是两世兼顾的同时呢，我们也不能忘了今世，或者说反正要有一个两世兼顾，还要有所侧重。对，如果说你在这个今世你为非作歹，有很多人他在理解为祈求真主让我们今世好的时候呢，仅仅理解为只是衣食住行有财富，其实更多的是你思想信仰方面，你一定今世要好了，后世才能好。这个是我们值得每一个人还要回归到认主独一的这个核心上。对对对，然后再稍微跟大家一起学习一下茄定，茄定也是非常重要。对于我们任何一个穆斯林来说，如果缺乏了对信仰的茄定的这个信仰，也是信仰不完美的。那么信仰茄定，我们要怎么信仰呢？它主要是基于对安拉的大能的认识的基础上，就是说我们在信仰茄定，我们怎样来理解，怎样来认识。我们首先要把第一点信仰真主要认识好。就是说有些人对于茄定呢就出现了两种极端的错误，一种呢就是宿命论，就张校长刚才所强调的，认为什么都是安拉的茄定，我就等着吧，一切变得消极。其实这是一种宿命论。同时呢，伊斯兰也反对另外一种极端，绝对的自由论，就一切都是我说了算，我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其中呢，理论化，我们这个大家要提高一个理论认识，信后世也好，信前定也好，实际是穆斯林的一个思路与出路、眼界与警戒的问题。就我们说，你必须有思路，你才能有出路。说六大信仰实际就给你一个非常好的思路，你认识真主，相信天使，有标准，有榜样，然后还要有个惧怕，有来世，有后世，最后呢，什么都是主的安排，你要进行选择，这个就给你一个非常高的一个非常有智慧的一个思路，然后你沿着这个思路就找到了你获取成功的一条出路。这个是一个在你提高认识、你带智能力、提高信仰见识的过程当中，你有了眼界，你通过六大信仰是打开了你的眼界，然后你就会在做人做事里边有较高的境界。像我说的就是你有思路你才有出路，你有眼界你才有警戒。你眼见都没有，触目寸光，什么都看不到，就看到你家里边的那3顿饭，看到你那个小屋子，或者我们当司管会的和当安红的就看到我那个寺，甚至就是我们家是全世界可能是我们这个寺是全世界最好的，教门是最好的，这个会影响我们。所以我们这个穆斯林啊的这个胸怀，叫宽广的胸怀、包容的心态，来源于哪里？是来源于他的信仰。对，说到关于信后世啊，以及信前定啊，就是在古兰经当中关于后世这一方面说的比较多，他对于穆斯林的提醒也比较多。就像古兰经当中，阿拉苏塔拉在苏拉图尔哈曼经当中告诉我们的，kullu man alayha fani wa yabqa wajhu rabbika zil jalali wal ikram，大地上的一切全部都要消亡。也就是说，大地上的一切它都有一个受限。然后阿拉胡斯瓦纳塔拉在古兰经当中告诉我们 ，innal abrara lafi na'im wa innal fujara lafi jahim。善良的人、行善的人，他是在恩典当中；而作恶的人，他是在火狱当中。那么真主苏瓦纳他在描述这个信士和作恶的人的时候啊，他这个反差是相当大的。对于行善的人，他只用了一句，就只说在恩典当中，那个恩典有多少，那我们的脑子是想不到的。但是说到在火狱当中说，阿拉算达来说了，下面说 yaslawnaha yawman din wa ma hum anha bighaibin， 他们要被投入到火狱当中，他们要进入它，同时他们不能离开火狱。那么同时还有在古兰经当中说，像比如像在第5章当中，我是干了zina tagaw rabbahum ila al-jannati zumara， 因为阿拉苏安塔拉的人会被成群结队的催赶到天堂当中。
还有一节就是说وَسِيقَ الَّذِينَ كَفَرُوا إِلَّا جَهَنَّمَ زُمَرًا，而不信道的、不信仰阿拉苏巴纳特拉的人会被成群结队的催赶到火狱的一边。那么还有，比如阿拉苏巴纳特拉说，在古兰经当中说，كُلُّ نَفْسٍ ذَائِقَةُ الْمَوْتِ，那这每一个有气数的都要尝到死亡的滋味。这些经文给我们说明了一个问题，就是说后世必须让我们相信有后世。先知阿拉斯拉姆的哈迪斯他说，“Man mata faqad qamat qiyamatuhu”，当一个人死亡的时候，他的吉亚麦期的日子已经来临了。所以根据我们伊斯兰教母的这个阿嘎伊的就是信仰纲领，人啊，他的生命形态有4种。第一个就是我们在母亲的肚子里边的那种胎儿的形式。第二种呢，就是母亲把我们生在这个生下来以后，在这个短暂的这个一生当中，生活在这个尘世的这一生，这是第二种生命形态。第三种生命形态就是我们的死亡，死亡以后进入坟坑。那么第4种生命形态呢，就是在后世里边接受阿拉胡苏巴纳塔拉的清算，行善的人进入天堂，作恶的人以后进入火狱。所以在古兰经当中，对于这个后世的这个提醒和表述是相当多。那么还有对于前定呢，其实刚才几位阿訇还有主持人已经说了。那么伊斯兰的前定最恰当的一句话来形容的话，就是前定如大海，自由如洲际，如小洲。你怎么的游，你也超离不了这个大海。所以说阿拉塔拉，你的这个自由也是阿拉塔拉的前定，但是给了这个选择权，非常有限的。对对对。好，对于末日的归信，对于前定的归信，给我们奠定了人生这样一个明确的指导。那么对于每一个穆斯林来说，这些知识需要我们源源不断的去学习，所以我们希望下期节目的时候还能与您共同相聚在我们的学者访谈栏目当中。这期节目到此结束，再见。Assalamu alaikum wa rahmatullahi wa barakatuh。